豆芽又称芽苗菜、如意菜、芽心等，是各种谷类、豆类、树类的种子培育出的可以食用的芽菜。传统的豆芽指的是黄豆芽，后来市场上逐渐开发出绿豆芽、黑豆芽、豌豆芽、蚕豆芽等新品种。豆芽所含营养元素十分丰富，豆芽所含的维生素 C 可以治疗坏血病，清除血管壁中的胆固醇和脂肪的堆积，防止心血管病变。豆芽中含有的膳食纤维是便秘患者的最佳选择，并且还有预防消化道癌症的功效。另外，豆芽所含的热量很低，常吃豆芽可达到减肥美容的作用。在生活中，豆芽还有哪些常见的做法呢？清炒豆芽、凉拌豆芽、韭菜苔炒豆芽、豆芽泡菜、豆芽拌粉丝等等。